我跟你讲，你上好卖借酒装疯，你喺德胜面头前，够是要新加坡啊？无啊，我无酒醉啊。你上好是无？我刚才德胜伊嘛啉酒醉啊，啊那无都食得鼻空安尼。嘿啦，我都是滚生笑的啦，真正啊，我无酒醉哦。 而且哈，我今嘛比啉酒正经，我头脑瓜清净。你迄种表情，你唔相信对吧？我一证明给你看。你是要安怎证明？我叫王威，浙江大成人。我有一个养子叫王立德。 还有一个很漂亮、很辣的老婆小辣椒，徐冕，就是你。我去高雄七贤路的酒吧，第一次遇见你的时候，我就为你深深着迷了。我想娶你，我还登报。 求婚，上面写着国庆日10月10日，我要娶你为妻。我不管你是聪明、白卡，也是白生。 我都要照顾你一辈子。我到病房，你接受了我送给你的鲜花，答应了我对你的求婚，我们约好了。 我是不是真厉害？今妈你是不是会当相信我无酒醉？你哪会甲我打啦？你清醒啊！我手还袂好，你今麦佫甲我打甚物意思？像温尊，你讲我甲王伟的代志哈？我甲你阿的代志记甲遮尔清楚，到底是对我哩唔对？拢唔对。 那是我跟王威的记忆，不是跟你的记忆。你的记忆嘛，已经变作我的记忆，无我是要哪甲你人爆料吃，爆料的行啊！你伫迄德胜面头前搬的好，你唔免对我搬。因为伫我的心内，你永远都无法度代替王威。我就是王威，你到底在莫名其妙啊你？你不是，你永远都不是王威。阿妹，你们两个是吵什么啊？ 我无得吵，阮是已经袂合啦。德胜，真歹今日有啉酒，我袂放心伊，我等去解困哈。小军啊，兄弟，没事，有我陪你。想想对对，回忆连连，上红。 红吹迷离，深情回忆，画面存。